在16岁的时候，第一次就是当一个客人被刺。那时候因为小时候玩团，他们有刺青超帅，对，就觉得就想要刺啊。原本想说只刺一个，后来根本就欲罢不能，说不能只刺一个。自己走幕后帮团员刺青才是自己比较大的兴趣，因为就从小就画图，换一个题材能让我画，我会觉得很高兴，因为毕竟这个东西是一辈子，而且我的画布是活的。但是做刺青这个工作，你需要很大的兴趣，不然你没有办法坚持多久。毕竟你可能如果遇到挫折了，或者什么，你就想停顿，这种是不被允许的。因为刺青师他的责任很重大，我们做出来的东西都是一辈子，你刺不好也是一辈子，刺得好也是一辈子。可能有些人做刺青是为了赚钱，可是我觉得以我自己的心态来讲的话，我是觉得艺术是第一，赚钱那些什么那是其次，自己过得好就好了，不用到说哦我要买什么法拉利啊什么之类的，很好的车子，很好的家。因为我觉得艺术这个东西才是我真的想做的，然后我现在的就是一直想要试着让自己就是回归到最开始只是单纯为了画图而画图的时候，跟一些我真正想做的东西，不是说哦今天客人来他要什么东西，我就直接帮他做，我觉得这样是没有灵魂在的。很多人说刺青不好，可是其实我觉得刺青是很有想法的，你没有想法你怎么会想要刺青？如果你没有想法，你甚至连你自己想要刺什么图都不知道。如果有人对刺青有这种，就是说刺青不好或什么这种观念，其实我是很不认同。因为一方面也是因为这个工作能够养活我，能够让我的家人过得比较好，所以我不会去笑说哦，这个人有刺青，他应该是坏人吧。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好的风气。08年到现在租了4年，对，然后有一张作品EP 吗？对 EP， 对，然后之前也有办过2场表演，想要到国外，比如说表演，但是在那之前很困难，因为毕竟这个文化在台湾不是那么盛行，所以我现在的目标是就是先可能迎合台湾人，就是让至少大家知道。那我们才会往国外去发展。以我们现在，我觉得我们还需要更多的准备，因为你站上那个舞台之后，你就必须代表你完全准备好，而且很完整。对，那在那之前，我觉得现在，我觉得还没达到我们的标准，所以我们不会很轻易去参加那些表演。对，刚开始其实都是先听，然后我听是差不多小6吧。小6听，对，然后为什么那时候会听呢？因为刚开始觉得我很愤怒，对，然后我想要找一个宣泄的管道，对啊，然后我也有点忘记怎么会找这种风格，只是就听到了之后，我就觉得哦，真的是很爽，然后就放很大声啊。然后之后就去读一些他们的歌词，然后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去做一些属于自己的歌词，这样，对。我当初决定要做刺青这个行业的时候，其实我爸跟我妈他们2个很反对，因为他们其实也不了解这个，他们也不知道这个市场到底多大多小。所以那时候我妈她要我先考大学，那我成绩是不差，我台北的话我是第2名毕业，还是第1名我忘了，只是还蛮高的。然后之后进了明志，我读1年，我真的觉得那些不是我真的想要的东西，很死。你学的一样东西，你可以用4年，甚至用到你以后出社会。然后你每天都是面对同样的东西，塑胶、代木，那种我觉得没有办法让我自己的才能发挥，我会觉得很可惜。所以我读1年，我休学。然后我跟我师傅认识了7、8年，
进来这间店开始工作之后，我跟我妈讲说，你需要给我一点时间，我会做出成绩给你看。后来慢慢开始做，我妈他们也开始从比较反对到能够接受这个行业。他们觉得我做这个行业，我是很开心的。可能别人上班他不会说哦，我今天提早1个小时到公司，我会很高兴。可是我如果提早1个小时到公司，我会很高兴，因为我多一点时间可以画图。然后面对客人，如果客人愿意接受我的图，我也觉得很高兴。这个你问我师弟的话，他非常了解，因为他最近被一些客人肯定。他从不会画图到能够被客人肯定，那个心情是很复杂的，很难形容，就那种fuck you fucking awesome 的那种感觉。我觉得这就是我真心的喜欢这个工作。之前早就全做了。其实刚开始有瓶颈啊，不管是朋友还是家人都会，因为毕竟台湾这个文化就是还没有那么盛行，大家会觉得说这个没办法赚钱，或者是觉得你在鬼混这样子，对啊，而且我们的音乐又不是说真的很讨喜，对，然后其实刚开始蛮困难的，对啊，家人他们会觉得说你到底在干嘛，然后可能每天都出去啊，然后就是。但是我觉得，我相信我们都很清楚我们在干嘛，而且玩到现在，我觉得刚开始会觉得很孤单啊，但玩到现在，我越来越觉得说，其实我们不会很孤单。然后就像台下的，我也觉得说，常常跟就是一些歌迷说，就是你旁边的那些歌迷啊，其实就是你的好朋友，因为他们也在找一个出口。对，其实应该是说我在把我刚开始接触音乐的不完整。在这个时候，让那些听我们的音乐人觉得完整，就不要让以前那么辛苦，这样，对啊。多半都不太认识，但是我都会觉得，有我们现在是因为有他们，所以我会很感激每一个歌迷，他们都是像我的朋友、我的家人，甚至。他们也都可以，比如说打电话约我出去，或者是什么，我都 OK。因为我觉得这就是因为我没有他们，我就没有我们现在。世新的课，然后后来他就觉得，对世新这方面很有兴趣，然后他就突然就跟我讲说，他要来这边就是学刺青。那我也是跟他讲，好啊，你如果就是在1年内，就是你觉得让我觉得说你可以做得好的话，我会试图就是看要不要去收你为徒。可是他做到了，满意。对，收他为徒。哦，啊，你有对建勋有什么期许或想对他讲的话吗？当然是希望他能够就是创造出自己更多自己的作品，然后。主要是跟他讲，就是做事情就是一定要谦虚啦，不管以后你多么的有成就，一定要谦虚。刚开始进这间店，差不多到第4个月之后才开始摸机子，就是帮别人刺青的意思。那我第一个刺青是刺在我朋友身上，知道他会痛，知道自己有可能会刺不好，但是那个心情是很好，因为你拿到机子开始帮别人刺的那个时候，你就是已经跨出下一步了，就是可以让你更上一层楼。那时候心情很复杂，因为你会想到说，哦，以后我可能会刺什么样子的图，然后我今天帮他刺的图好不好？明知道自己刺的不好，如果你把他想做是客人，你明知道你自己的刺的是不好，然后你还要跟他收钱，其实那个心理压力还很大。很怪，那种感觉很奇怪，因为你知道你在做一件事情，就是这个人他一辈子都不会有改变的事情，这下去就下去了，不是说哦我今天画不好啊，橡皮擦擦掉就好了，算了，
刺青这个东西，刺青师他会有一点就是比较无形的压力，就是以刚开始来讲，我们后来是比较麻痹的，可能遇到比较难度高一点的图才会有这种状况发生。因为你吃下去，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而且你还要想到这个东西你吃下去，它一辈子都会给别人看到。今天你万一刺一个丑的刺青出去，别人跟你说哦，你这是谁刺的？那个世纪纹身 Chris 啊，但他刺扎小啊，这样子就等于在赏自己一个耳光。所以我们做事情，我们会给自己一点压力，就是每一个作品出去，绝对不能把我们自己的招牌斩掉。这很重要，很多人做不到这一点，因为太多人是以游戏的心理去做这件事情，跟以工作的心理去做这件事情，他不是真心的喜欢这件事。所以刚开始我才说，刺青你需要很大的兴趣，不然你根本就没有办法支撑你后续会发生的事情。非常好，我真的很谢谢你们，真的谢谢。接下来2首歌，你们想听到什么？来个瑞档，瑞档不存在，来个瑞档吗？好啊，大家都没有讲下一首歌的歌名啊。不会。I am tragedy。不会 I am tragedy 吗？那你国文造诣蛮厉害的。好了，下一首歌不啰嗦了。再一次告诉大家，尽量玩，但是注意安全，好不好？好，尽量玩，因为我们都很爱你们大家。我一直以来都觉得不看好的人是给我们一个力量，因为我会觉得我们想要打败他们，然后去证明说我们做的东西没有错。然后其实我在歌词里面，像我现在都是中文的，那我在里面有添加一些我想要对歌迷说的话。那像是里面有一些歌词，就是我想要诉说的，其实就是，就像我们这群人不曾低头，因为我们从来就没有做错，我们没有做错，所以我们会继续往前走，所以这个团不会消失。还有，如果有任何人觉得孤单或者寂寞的时候，或者觉得被人家排挤的时候，其实我相信在我们歌曲当中可以找到他们的东西，就可以安慰他们的东西。对，那在这个当中，其实刚开始玩音乐，其实有一个很好笑，就是我刚开始国中的时候，都会在班上有 CD player 那种音响。我有一次就会放我喜欢的音乐，然后有一个读书人，他就把我 CD 拿起来放在地上，然后就把它磨碎，就是狂踩那样，所以我就把他抓起来打。就是我觉得我不容许任何人去破坏我对我的梦想，我甚至把我的梦想当成是我的女人，就是一个虚幻的女人。因为我觉得，在我难过小时候到现在，在我难过或者孤单或快乐的时候，她不曾离弃我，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为她付出点什么，所以我走到了现在。然后我也不知道以后方向会怎么样，但是我就是觉得，我想要告诉歌迷的就是说，你不要怕，只要你觉得你做的东西是对的，就没有任何一个人有资格否定你，所以就继续去走，而且我们也会陪着大家一起走。已经比较 OK 了，比较可以接受，对啊，他们比较能接受。是音乐风格的关系，还是因为玩这种乐团没有出息？他们应该是觉得说，在台湾嘛，就是大家比较务实啊，他们会觉得你能赚到钱吗？你不能赚到钱，或者是怎样，你就不应该去做这件事情。但是我觉得时代在变啊，我觉得我们要得到的东西不是钱，我们要得到的也不是地位，我们要得到的只是心灵上一种坚强。我们在我们歌当中都想要带给人们就是有这种感觉，它是虚幻的，但是它却是那么真实。对，然后我们想要带领大家继续往前，去找寻我们的方向。
会认识他也是因为音乐，因为我那时候就是也有戴耳环什么，然后他就自己来问我那时候还有点吓到，因为他那时候就有刺青，然后他就说，你也听这个哦？然后我就说对啊，然后之后我们就开始聊，然后是到了毕业之后他才去做刺青。那他本身绘画就很强，所以他做刺青的速度很快，他进步的非常快。那我会觉得说，我个人很喜欢去支持一些有梦想的人，所以我就是给他刺了一些东西啊，对吧？接下来的日子，然后像身体这边也有，对吧？现在目前从我身上都有刺青，我剪的。对，只有这个是一个外国人，对，其他都是他刺。那其实我觉得。我看到他现在这样子，其实我也蛮开心的，因为他给我感觉不是普通的好朋友，他常常会给我一个力量，就是知道说方向该怎么走，而且很坚持。啊，其实很多现在台湾也是跟文化有关啊，不是很多人能接受刺青，但他知道他那个是对的，所以他就是去做，然后他也会给我许多感触，就是不管是失败还是成功，我觉得都是他一手努力出来的。像我其实觉得多多他们在某方面来讲比我还成功，因为你看他们已经发片了。我有时候自己会做不好，像我师傅常会跟我讲说，我们做事情我们要求新求变。我们不行一直死脑筋去做某件事情，因为时代在走，我们也不一定停下来。今天万一你遇到一个是，他跟你说，哦，我想要试个那种电路配置在我自己身上，我会怎么帮他做？我觉得这是一些很难的课题。摄影师其实是要懂很多文化，因为像我们遇到的客人千奇百怪，如果你比他还懂，或是你能够碰到他的边，他会更信任你。其实多多他帮我很多，刚开始在做刺青的时候，他愿意拿他的皮肤，空白的皮肤来让我试，我真的很感谢他。虽然说他自己也想试，这样子以朋友的立场来讲，我是觉得他非常支持我做这个行业。多多他们团，我从他们第一场表演就看到现在，我觉得。以长进来讲，他们进步很多。从他们刚开始就是 cover 别人的歌，然后到现在自己做歌，我觉得他们很棒，真的。他们曲子可能很多人听到会觉得太激烈，因为毕竟金属这个东西不是主流的东西。可是我觉得比起一些流行音乐，他们只唱一些情情爱爱的。他们的东西，可能你感觉到是负面的，可是你如果仔细去看他的歌词，他其实讲得很正面。是这个社会不试着去了解这些文化，不是说我们不想让这些文化流出去。我觉得这个是很多人要开始反省一点。像以我听音乐来讲，我只要是觉得是好的音乐，不管中文歌、外文歌，只要是好的音乐，我就会听。因为那是一种支持。我一直有一段话，就是harder than anything, stronger than everything， 就是比任何事情都还要坚硬，然后比每一件事情都还要坚强。其实这是我一直放在心中的一句话，这句话带给我很大的影响。不管是在面对未来的事情还是什么，我只想跟歌迷或者是任何方向，反正就是有梦想的人，就是继续走你们的路。反正人生也才几十年，那你们走，就算没有走到，你们到了几十年之后，你们也不会后悔。那如果你现在没有开始做，你之后就会后悔。所以不要做会让自己后悔的事情，也就是说去做你的心灵才会得到一种救赎。有一个我很喜欢的艺术家，他讲过一句话，他就讲说，
只有死鱼才会跟着潮流走。我觉得这句话对我的影响很大。活着为了证明不曾被击败，活着为了证明比别人强壮，活着为了踩过更多的挫败，活着为了自己，为了更多的感动。记住。